Good morning， 健康聊天室。今天我们在节目当中很荣幸为大家访问到的是光田综合医院胸腔内科的主治医师潘信宏潘医师。潘医师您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潘医师啊，最近在您的门诊当中是不是有很多的患者去求诊，就是觉得怎么一直的那个打喷嚏甚至常常觉得喉咙痒痒的，阑尾搞虾形搞会一直想要咳嗽对，这是不是感冒啊？可能要分成两部分啊。一部分当然是如果时间短的1-2个礼拜的打喷嚏、流鼻水、咳嗽，有可能是初期的感冒。是，如果说你的时间再拖久一点如果说咳上1个月甚至更久的时间，你就要考虑可能不只是感冒的问题，可能有一些人可能是过敏的问题。所以有一些人就说我的感冒时间都很长，感冒都没好，然后扫医生惊低扫，就以为说这个就是感冒留的一个尾巴。可是照您这样的讲法，如果说它病程拖太久的话，不一定是感冒，有可能是过敏，是吗？是的。可是这个要怎么分辨啊？这两个症状好像很像没有错，基本上就是时间点是一个区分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依据时间点是什么意思？对，如果说你感冒咳嗽的症状大部分吃药应该1-2个礼拜就会改善，甚至就完全痊愈了。如果说超过了2个礼拜，甚至一咳就1个月以上，而是你没有其他比如说发烧啦、喉咙痛，甚至呼吸困难的症状，就只是单纯喉咙痒痒的，会咳嗽这种就要小心了。有可能你就是一些过敏性的一些那个鼻过敏，或是一些过敏性的支气管炎造成的一个长期的症状。我记得我有一次因为我没有过敏，可是我有一次也是感冒很久我以为是感冒，然后就是一直喉咙痒痒的卡卡的，后来他说我是鼻涕倒流没错。那鼻涕倒流是什么？是一种过敏现象吗？没有错。鼻涕倒流就是过敏其实大部分的人以为过敏就是打喷嚏、流鼻水。没错，我们最常见鼻子过敏大概就是打喷嚏、流鼻水。可是这种是比较简单的过敏，你只是把鼻涕擤一擤，鼻子清一清，大部分就没什么症状了。可是到了鼻涕倒流这种症状，我们比较不容易察觉。我们平常没有什么说不舒服，可是开始觉得鼻子痒痒的，或是喉咙痒痒的，其实那个就是一个鼻涕倒流的一个先兆。再加上一个季节的变化，或是空气品质不好，这些症状一直持续的话，到后来你会觉得开始会痒到你没办法忍受，就会开始咳嗽。所以这种症状其实是比较不容易察觉。是，那像我本来没有过敏体质我是感冒后来才变这样，有可能吗？也是有可能的，因为感冒本身就会让我们的呼吸道变得比较敏感。加上这种季节温差的变化或是冬天到了我们就觉得早上起来看外面都是雾蒙蒙的一片，这种就是会导致我们呼吸道的敏感度会继续增加。所以当然你接下来的症状就是痒痒，喉咙痒痒就会开始会想咳嗽了。那如果说你都忽略它，没有去处理，你就是等下的看对那常常这样子的话会造成什么后遗症？大部分就是咳嗽，其实就是在公共场所人家会比较给你一些异样的眼光其实也不至于说会不会传染很严重的一个其他的问题。可是就是有某一部分的人，他可能除了说气管比较敏感，甚至他会有一些过敏的气喘的体质，这种长期咳下来，他可能就会引发气喘的发作。其实他这样子一直在咳，喉咙痒痒，是不是都处在一个慢性发炎的状态？没错，你每天如果在睡觉，或是说你接触到一些脏空气啦，气温的变化造成你的鼻黏液增加的话，它一直会往喉咙里面倒流，就会刺激你的咽喉里面的黏膜会有点肿胀。这种症状就会类似开始痒痒的啦，会有异物感啦，或者说一些觉得都是有东西卡在喉咙里面，一直想清喉咙这样对，
所以如果说拖越久就越难治疗咯。没错，拖越久你的治疗时间就要相对的比较久。如何分辨过敏还是感冒？刚刚潘医师教我们了哈，你要看你这个症状的时间，如果超过2个礼拜，通常不会是单纯的感冒。还有就是过敏的咳或过敏的打喷嚏跟感冒会不会有一点不一样？还是说会不会晚上比较咳的是过敏，还是怎么样？到底怎么样的时间点的咳嗽是过敏，怎么样的状态的咳嗽是感冒？其实单从咳嗽来讲，其实2个可能会差不了多少。可是一般我们会觉得说，过敏的咳嗽大部分就是你讲话讲一讲就突然间痒起来，那种咳嗽你就要小心，或者说早上晚上这2个时间点特别厉害，这个也是一个症状的一个区分的，早晚特别会咳就对了。对，好，所以可以从这几个部分自己稍微去判断一下啦。不过再怎么讲，你如果说打喷嚏咳嗽超过2个礼拜没有好还是应该要去就医啦，对不对？是没有错，因为还是有可能有其他的原因不只有说鼻涕倒流造成的咳嗽。对，有一些人可能还是会考虑要不要做一些比较进一步的检查，比如说像一些胸腔 X 光片的检查，去区分有没有其他更慢性的一些疾病，比如说像气喘啊、肺结核啊，甚至会不会是肺部的肿瘤，这都有可能，都有可能。所以都不要轻忽，检查一下会比较安全比较放心。比较安心一点。对，好，先休息一下哦。如果说，哎呀，你真的是有这种慢性咳嗽常常喉咙很痒不时要清喉咙的状况，要怎么样治疗改善？还有平常呢，我们在居家生活有特别要注意什么样的保健方式？这个我们等一下再来谈哦。I like 我喜欢 I like radio。今天我们在节目当中很荣幸为大家访问到的是光田综合医院胸腔内科的主治医师潘信宏潘医师。因为现在的空气品质真的非常的差然后再加上季节的变化，真的有很多人呢呼吸道不舒服不管是这个鼻子痒啦、流鼻涕啦、喉咙痒痒、咳嗽真的相当的困扰。所以如果说有这样的一个慢性疾病要请教潘医师，通常要怎么治疗改善？基本上当然如果就是轻微的症状只是轻微，可能就是多补充水分，然后出外可能如果空气品质不佳的时候，可能要戴上口罩，早晚可能就是注意保暖，或者轻微的或许这样的处置会得到一些改善。如果说症状再严重一点，或者说你咳嗽时间已经超过2个礼拜至1个月而且影响到你的日常生活这个时候当然可能要靠一些药物来帮忙一些症状的解除。比如说可以吃一些抗过敏的药像抗组织胺的一些药物。如果说症状再严重一点如果单纯口服的抗组织胺效果不好，当然可能要加一些控制那个咳嗽的一些药物及一些鼻喷剂来减缓一些过敏的现象。是，大家最怕最后是不是会要用到类固醇啊？类固醇早期只有单纯咳嗽我们是可能不需要这么早使用。如果说病患单纯只有咳嗽、流鼻水，可能就单纯口服类那个抗组织胺就可以了。如果说患者合并有一些气喘的发作，当然这时候类固醇是一定要用的。不过早期我们大概就是用1到2个礼拜的口服的类固醇，我们就可以赶快停药的，然后再评估是需要用一些吸入型的类固醇。是，所以还是不要拖太久，因为你拖太久，你要治疗要用药的时间就会越久，对不对？是的。因为你就一直处在这样的一个慢性发炎的状态嘛所以我们提早的去改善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当然呢，这个跟季节变化、大环境都有关系。刚刚医师有提到，我们如果出门的话，就是尽量戴口罩。那在居家环境，医师有什么特别的建议的？居家环境就是说，如果你的
房间是很潮湿的，或是说你居住的环境是在比较靠空旷或者海边风沙很大的这个环境的话，当然我们是建议可能房间内要用一些除湿机，甚至一些空气清净机，这都是会对我们有帮忙的。就是不要想说家里面空气就很好，其实不一定，对不对？是没有错。是不是在你的临床上也有很多的患者，其实他回到家那个症状或者是在卧室里面那个症状是特别明显？对，因为我的医院当然是在大甲地区，这边是属于比较靠近海边，所以冬天一到这个风啊，然后那个湿度都是比较高的，所以有一些患者真的他在医院里面或者说在住院的时候都好好的，因为医院里面都有一些空调，可以维持比较好的一些温度啦，甚至空气的品质会好一点。可是一回家没过多久，1-2个礼拜后他又变得咳得很厉害。他后来会问他家里的状况，没错，他就是住在海边，风沙也大，气温也低，所以这些病人那我们就会建议他可能家里要用一些保暖设备，维持一些正常温度的一个不要变化太大，然后用一些空气清净机，这对他就会有帮忙。现代人真的家里都需要空气清净机，因为空气品质真的太差了。再加上我们房子的一些装潢，有时候也会有一些挥发性的化学物质，是不是也会造成咳嗽？是没有错。如果是新房子，刚装潢过的，这种化学的一些染剂啊，或者是化学的一些油漆，这个味道都会刺激我们的鼻黏膜，一样会造成咳嗽的症状维持更久。一般来讲，湿度保持在多少会比较好？湿度大概是50-60左右，大概是比较好一点。所以如果你住海边，那个有时候湿度高达70几的，对，这个比较容易有症状，就会比较容易不舒服。那是不是常常换这个床罩也很重要？如果是有相当严重的过敏的现象，比如说你不只有咳嗽，甚至会到气喘，过敏性气喘，更是或者是说你有一些皮肤的一些过敏，这种床单啊，一些被单的更换就必须的基本上你如果是气喘病人，我们是建议你1个礼拜要换洗一次。那就要辛苦一点，较骨力一点每一个礼拜都要换。对，因为我们那个床单上面都留了很多我们的皮屑，对不对？是没有错。这个都是盛满很好的营养，所以就是要比较常更换。那有没有说吃哪一些食物会比较好啊？饮食上要注意什么？比如说，当然就冰的就不能吃了，对不对？对，冰凉辣的尽量这些刺激性的食物就尽量不要吃。尤其你在咳的时候，辣的真的真的特别会容易，本来刚刚特别好，一加咸又够压起来，没有错。对，所以忌口也是相当重要的对。今天非常谢谢光田综合医院胸腔内科的主治医师潘信宏潘医师教我们来分辨什么是过敏，什么是感冒再次谢谢潘医师。好，谢谢主持人，谢谢。美好的生活就在早安 Easy Go。